个开场的介绍，掌声欢迎我们嘉宾老师。各位伙伴，大家早安哈！今天大家还是很准时坐在这边哈。那这是我们第2次的工作坊哈。那第1次是有关有效的教学哈。那这个部分我们跟大家说明一下哈。我们希望我们每一次都会有一些的累积跟成果哈。那各位老师可以回去可以继续用哈。然后上次其实有经过大家的讨论哈，我们有填了一些这个练习单哈。那我们希望未来哈。我们应该很快就会把它建立了哈，就是我们会在人权小树那个网站上面哈，另外是独立出人权有效教学的这一个一个网页哈，你点进去的话哈，我们会把就是我们已经有发展出来几样东西，包括我们有发展出影片哈，然后有一些 PPT， 然后接下去就是我们那天工作坊哈，有让大家去填的那些练习单有没有哈？因为我们有一个教案要你们去检核，它就符合有效教学这个指标有没有？然后另外一个练习单是你们要怎么样没有达成的话，可以怎么样去修改哈？那我觉得这些是一个很好的资料，就是说你们如果要去地方要去推动这个有效教学的时候啊，你们可以直接拿那个实例哈。那当然也希望大家能够切实哈，把这个工作单里面的内容哈，把它填写完整哈，那也方便我们可以放在上面，大家就可以再使用它哈。那今天一样啊，今天很高兴我们请到这个大家应该都有听过哈，这个廖福特老师哈，来这边跟我们介绍一下国际人权公约了哈。那这个我想自从2009年我们把它国内法化哈，那今年的年初，我们也特别请这个国际人权专家来进行我们第1次的人权报告的这个这样的一个检核哈。那其实，在人权教育这一块，也是属于它很重要的一个面向哈。那特别有提到，就是说，对于国际人权公约哈，我们应该把一些重要的价值哈，把它教出来哈。那这个也是我们今天的一个努力的重点哈。不然说，我们下午的时候哈，我想我们杨楠老师会带着大家哈，就是针对今天早上所学到的这些国际人权公约的一些相关的知识了哈，那我们可以实际演练一下哈，看能不能从一些生活的实例里面哈，特别是新闻的事例里面哈，能够找到可以去关联的一些东西哈。那特别是所谓的价值要怎么样教出来哈，我想这个是今天我们希望大家能够学到的东西哈，就是这些国际人权公约它背后所隐含的这些重要价值哈，怎么样能够跟我们的一方面是指标相结合人权教育的能力指标相结合，另外一方面就是怎么样把这些价值透过什么样的一个提问的一个模式能够很清楚的让学生建立这样的一个价值这样的一个教法那当然是奠基在我们今天互动参与行动这样的一个有效教学这样的一个理念下面去简单讲的是价值教育所谓的价值怎么教这是今天的重点那当然我们早上先听听到底国际人权公约在这个发展的历史上面是怎么样子那这个福特老师跟我是有些渊源就是我在当台全会会长的时候，他刚好是副会长感谢他了在这个愿意承担这个责任但我卸任会长他就离开台全会因为他有家庭因素这个可以理解不过也感谢他在我旁边这个一直支持那我想这个福特老师在台湾在推动这个国际人权公约我想是绝对是第一把交椅你应该有听过他的这个名字他在中研院这个法律所那他主修就是人权的这个国际人权的法律所以这方面有没有任何问题都可以请教他那他也很熟悉他也邀请我参与他们有一个这个叫什么小组研究组那今天我们应该是12号就要交报告所以我今天可能早上没办法因为我要写报告他的作业
交代我的作业我还没有做好，所以我要有继续，没有作业，所以我知道就没办法跟大家好这个。不过已经听柯老师讲过很多次。好，那我们是不是热烈欢迎廖柯老师？谢谢于嘉万老师，我还是要赶快去赶作业哈。12月12号为那个开天窗，对，因为其实我自己也在赶。对，因为当学生就是这样子，老师被那个 deadline 一个 deadline 再加另外一个结束以后，然后再另外一个又过来，就是我们自己的那个教学跟研究，其实都还蛮多的啦。那我们还好在中研院教学相对也是比较少的。那我们今天就说像新各位就是再用一点时间来向各位报告，就是那个2个人权公约的。那我是觉得说，其实比如说它可能应该有个基本的就是说我们希望把人权公约的一个基本的意念，然后转换到真实的校园的环境里面。那不过我想先跟各位说声抱歉，就是我除了在很早以前自己是小学生跟中学生以外，我其实没有什么中小学生的经验。然后另外就是除了另外一个是我儿子自己我2个儿子他自己去念中小学之外，然后间接的听到他所描述他现在所处的校园环境以外，所以说我理论上没有这方面的实际的教学经验。那最多的经验的是在国中的时候，那个台北市政府说要用那个电子化的那个学生卡，去写了一个长长的论述，以后我儿子就不用那个学生卡了。对，不过台北市政府有一段时间要推动那个电子化学生卡，对，然后那个刷的，然后他说后面加个简讯，就说有简讯服务是可以那个选择的。然后简讯的话，你可能现在不用钱，然后以后要付费。那个我觉得这个校园环境里面就是一个状况。后来我就发现那个问卷居然没有不同意的那一栏，就被我抓到了。然后我就想说，怎么可以有个问卷居然没有不同意的那一栏？这个一开始的前提不对。然后第二个，你要叫我同意，也要有点道理就很少写家里联络簿。那一天我就特别写了长的一段联络簿。我最后结论是说，你这个电子化学生卡，基本上我没办法接受。他在那个记录学生的那个上课情况的话，没有必要。那我决定不让我儿子采用。那以后我儿子如果没有上学，学校一样要负责任。结果过了2、3天以后，我儿子就回来告诉我说，爸爸，我是第一个不用那个电子卡。不知道为什么然后就是说我可能并没有那么熟悉这个第一线所要的那个教学环境。差不多，我想今天要做的只能就是说，因为我前几天大概也参与那个人本他一个记者会，就是他要做一个基本的调查。调查什么呢？就是调查说现在教学环境里面有没有其他的现象，有没有法纪继续维持等等的议题那这个议题我觉得可能也跟我们有相关那为什么相关？就是说，理论上我们应该要把一些的人权的理念，某些人权的理念放到校园环境里面来，那你说它基本上应该是要有一个基本核心的概念，也就是说要让学生成为权利的主体。也就是说，这个校园的环境里面，它其实有多元组成是包括不管是校长、老师。像学生，然后间接的是家长，这些人也都在参与这个校园环境。那无论如何，就是说，应该是要让学生变成是那个权利的主体，他才有后续，就是说要不要让校园跟人权真正的落实有关系。如果我们说我们停留在过去那个年代的思考，因为我们自己都念过书嘛，至少在我自己里面，我已经快50岁了。至少在我自己念中小学这个年代，基本上大概会跟老师说，我们校园里面要有点人权概念。不要你懂个，你还跟我讲人权，再打3下，然后回去跟爸妈讲，爸妈讲，爸妈再打3下，
让我印象很深刻，我一直到现在都非常印象深刻。国中的有个老师叫地雕，他为什么？因为他会打学生，然后长得很特别，长得很特别，所以说学生就私底下跟他就跟他取个外号，这个叫地雕。然后我的老师叫哪一个叫什么外号？他会讲这个比较负面的外号，通常一定会有原因嘛。还有另外一个我还印象很深刻的，国中的时候都被要求英文要考100分。那时候我都想不奇怪，我爸爸干嘛帮我取这个名字？我明明是本国人，为什么都要求我英文要考100分？受到名字的这个词语之一啊，都误以为我是外国人，有英文要考100分。对啊，所以说，老师都想说啊，你名字很特别，所以说应该英文还不错。结果其实我没有那么好。所以说常常要被打，明明有时候觉得我自己很厉害，考了97、98分嘞，这样还不够好吗？够能没？这个是我觉得大概是一个基本的理念。那所以说，我想我不过也要先大概比较踏实的去理解这整个国际人权公约的发展。那就是说，我觉得最主要一个基本的理念就是说，我们希望除了在我们自己本国的法律建构之外，也希望能够把一些国际的人权标准，不仅是带到我们的一般社会，同时也能够带到我们的校园环境里面。那这个校园环境，我觉得其实应该包括所有校园环境里面的主体，其实包括教师，包括学生，都应该让他能够去跟这个国际人权标准的接轨。那所以说，我想可能还是要进行一些刚开始比较无聊的工程。就是说，我们还是要比较踏实的去了解，就是说，我们一般现在国内所说这2个公约，它到底是经过什么样的历程？那到底有什么样的权利的内容？那你国家要怎么去面对？比如说，那国家说要跟国际人权接轨之后，国家要如何去面对这些基本好像听起来比较无趣的东西？我想还是有一些必要的基本的了解，因为它或许并不是说那么想当然的事情啦。我们或许有一些基本的了解，不过在猜各位可能有一些那个书面的东西啦。那这个部分的话，或许我觉得可以做某一些比较简单的去描述啦。比如说，第一个我是在讨论它大概这个书面文件，大家其实讨论几个概念。第一个就是说，那这2个人权公约的发展的历史过程是什么？那第二个我去大概讨论，就是它的权利的范围、大致上内容是什么？然后最后第3个我就讨论，就是说它大概透过什么监督的模式来实践？那最后其实在讨论就是说，我们有一个公约的就是我们国家它如何去参与这个这2个人权公约的一些历史过程，大概这些基本的概念。那或许我比较简单的去说，从第一个部分，就是说这个国际人权公约怎么形成？也就是我们现在常常在说那个普世人权的概念嘛，就说我们为什么要把它说是我们要跟那个国际人权接轨？理论上就是说它有个基本意涵，我们认为会有一些权利的概念是应该是普世的。所谓普世就是说，那无论你是什么样的国家，都可以做适用。也就是说，每一个国家它都会面临一个状况，就权力的发展有它自己国家发展的过程嘛。像我们国家是有权力发展的过程嘛，对不对？就是说，理论上我们都把我们台湾自己权力发展的过程界定一个重要的分水岭是在戒严，之后，就是1987年我们戒严。那教官老师应该跟我年纪差不多，应该也是同样的状况。我们念大学的时候还是在戒严，时代。那时候印象中很深刻，那个教官都对我特别好，每学期都会请我吃饭。请你吃饭可能不是因为你学业表现良好，而是你脑袋比较特别，常常做一些奇怪的事情。所以教官都会特别，然后都很关心你现在念什么书。因为我的那个自己租的那个小小的套房里面有一个地方是我的禁书区。那他每次说要去找我的时候，我就会出去外面流浪，以避免他侵入。我只要跟你吃饭就好，他在外面公开场合
当然不能让他进到我住宿的地方，对不对？那他就会发现我禁书啦，对。所以说你看，就是这个叫新自由、认自由，其实最好的方法就是把它限制掉，限制掉以后，反而很多人看。你现在根本连禁书都没有，现在人家看禁书也没有，因为根本没有禁书，没有禁书以后都没人看，对不对？对啊，多精彩都没有人看。这个是社会的发展。那所以说从那个整个国际人权的发展的过程来看的话，我觉得大概它经过几个过程啦。第一个就是说我刚才说的就是说，为什么就是这个普世人权，这普世人权发展能够进入到所有国家都能够去接受？除了我们自己国家的发展之外，或许我们要想想，国际人权的发展。那如果这两块能够结合的话，基本上它就是一个比较好的状况。一方面我们有自己好的、慢慢好的，迈向比较好的发展；一方面我们能够符合去那个国际人权的标准的话，那对一个国家来说的话，它的人权状况基本上会是比较踏实、比较那个普及、比较普遍化的一个情况。那所以说，这个什么叫国际人权的发展？那么怎么去建构普世人权的情况呢？它基本上大概我认为是有几个阶段的。第一个就是联合国宪章里面把人权的价值放进去了。那为什么呢？因为一开始我觉得大概说一下，就是说一般我们所称的这个国际人权法典，大概指的是世界人权宣言，还有我们现在所俗称的两公约，就是公民与政治权利公约跟经济社会文化权利公约。这三个文件一般我们把它称为国际人权法典。那表示说它其实是一个主要重要的概念，的核心的概念。那问题是说，这三份国际人权文件它的发展过程是什么？那我刚才提到第一个阶段是在联合国宪章里面把人权概念放进去的。那我觉得一般来说，大家对这个比较无感。去看联合国宪章，通常都不是看这一部分，通常都是看说可不可以使用武力。然后是不是设了安全理事会，设了那个联合国大会？因为大家这个比较关心嘛，就这个概念。可是大家都比较忽略联合国宪章其实是把人权的概念已经放进去了。那我觉得这个部分它其实有它重要性，也就是说，它变成是一个你要组成一个国际的组织的时候，它的价值性。刚才嘉华老师一直在提到，就是说我们希望把某些的价值放到校园去。那也就是说，那我们要有一些基本的价值概念。如果我们的价值是什么，那当然会影响你把什么内容放进去。那也就是说，那联合国宪章它也可以没有价值性来说啊。国际组织不一定要某一种价值性。你说我会强调某一种我认为重要的价值，其实不一定有必然性的说啊。我说这个联合国宪章，我也是要说我们怎么形成架构就好了嘛。因为那时候是战后要维护形成战后的新的秩序，也可以说那我们就形成一个战后秩序就好了，其他你要追求什么，这也不是我们所要在乎的。那我觉得就联合国宪章，简单的来说的话，它其实是在当时1945年讨论的时候，那有一些中小型的国家去提议。那我个人一直在强调的概念，其实人权它有非常重要的发展，都是由弱势者去强调。通常强权都不会强调人权，因为它要支配世界。也就是所有人权的发展，其实都是弱势者在保护自己的概念。不管从那个1215年英国大宪章它所发展，就是当时英国的贵族去反抗国王嘛。只不过它当时只有贵族，然后到法国的人权宣言的时候，它其实才是平民的革命，以及到美国的独立宣言，它都是人民去面对政府跟弱势者。那即使包括了美国的大家都所俗称那个宪法增修条文，第1条到第10条，它其实也是美国的小州。认为说我们要形成一个联邦政府之后，那我们讲清楚。不然的话会大欺负小，所以说，我觉得它其实大概强调人权的部分的话，都是一个合变合理核心的概念，必须要有一个基本的价值。这个价值就是说，你不能够因为变成丛林法则嘛，
弱肉强食的概念，所以说我们要建构一个权力的概念，不是以大欺小，或是以强欺弱，这个核心的基本的价值的概念。那说同样的嘛，这个核心的价值的概念一直发展过来，到校园也是必须要面对这个问题，因为校园还是有某一种统计实话是不对称的组成啊，是不对称的组成。所以不对称的是说，大家应该觉得校长跟我是不对称，那学生可能会感觉老师跟我不对称，对不对？就是说这个还是，那这个不对称的话，你可以把它滥用，变成真的不对称，那可以也把它改善，变成相对而言的是比较那个有平等性，然后以那个双方或是多方都是同样的权利主体的概念来看待，这个我觉得会有一些影响。那所以说联合国宪章它把它放到各位如果可以仔细去看的话，在联合国宪章不管是从前言或几个主要的条文都有提到人权的概念。那我觉得这个是非常重要的起点，它绝对不是不重要。当时如果说没有这个点的话，很有可能后续都没有其他的发展，都没有其他的发展。也就是说，他把人权当做一个重要的价值。那就我所知道，现在联合国大概提倡3个价值：第一，和平；第二，发展；第三，就是人权。我觉得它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价值的概念。如果没有当时把联合国人权价值放到联合国宪章里面去的话，其实并不会有国际上所称的这个整个完整的国际人权的发展的模式。那也不会有全世界我们现在所称的那个普世人权的价值，然后慢慢的去实践。同时，当然也不会说，我们可以好像彼此去讨论 A 国去讨论 B 国的人权，B 国去讨论 C 国的人权，大家彼此去讨论这些人权的概念。不然的话，过去都一直认为嘛，问到在大家这样，有每个国家我自己的人权的状况。那我自己有你们自己管好就好，你管到我们家来干什么？就是说这个人权要慢慢国际化以后的一个核心的概念，就是说，人权不是几个国家的问题，就我自己国家里面关起来，那这个就好比以前我们的概念嘛，在家里面我们自己关起来，政府管那么多干什么？所以说，安怕恶，恶怕安，这是家里事情。然后为了父母管教小孩。按他点，按他灌，跟到一代你卖灌，而现在的反应都不一样。我儿子都会跟你说，你不要乱来哦，我知道113。都会这样子啊。那表示说我们真的中小学教育慢慢成功。我觉得我几个深刻的印象：第一，你不要乱来，我要打113；第二，不要进我房间，就算我让你进来，不要用我抽屉，我要后面看。不然我里面藏什么东西被你看到了，这怎么办？对不对？这个所以说，其实还是有一点，我觉得有一点点那个，是我们彼此在成长。我讲实话，追求人权的过程当中，其实都是彼此成长。就是说，理论上我没有当爸爸之前，也不是爸爸。就是说，大家其实在很多生活经验都不是之前有经验，所以现在做得好，而是我现在正在进行中，所以说我要学习好。都要学习好，这是我们都彼此在学习的情况。好，那这个就是当时所说的那个联合国宪章的价值，到现在60几年的发展，不然我觉得其实是没有这60几年的发展。当然，第二个阶段就是如果我看那个标题叫“先宣言后条约”，因为当时他发现了一个状况，就是比较后面一点点，因为我每次都发现有一个问题。我给的原稿跟后面各位印出来的原稿页码都不一样，因为我看到了各位的样子都知道长得不一样，所以说我们要把页码告诉大家，因为我看就知道应该是页码跟我们不一样。我们是有第4页，我们排的比较密，这样你们浪费比较多纸张。不是，开玩笑，相信我慢慢跟上，慢慢跟上。第二个就是说。为什么从先宣言到条约？就是说，它其实刚才我们提到一个世界人权宣言嘛。其实从国际人权发展的过程来看的话，当时面临到一个障碍。就是说，这个障碍怎么说呢？就是说我可不可以在当时的环境里面，就直接说把某一
个价值放到你的头线上以后，再过来比较细部化。我说刚开始其实只是一个概念，我们有人权的价值，或者是原则，或者是原则。那可是再过来，你必须要更细致化，就是说问一个问题：你所说的人权是什么？到底那个范围有多大？那这个问题也是都会在我们的社会中去问嘛，也会在问，就是说，在另外一个，也在校园环境里面去问。我们常说人权，可是我知道，我刚才开车过来，经过那个和平西路，我就知道那个地方有一个基本的诉讼在那边，我有看到他的判决，就是在师大对面，现在不是在盖一栋很高的那个大楼嘛，那个大楼就引发了一些诉讼。那诉讼是说，有人主张，隔壁邻居主张，这个影响我的居住生活。你去遐管，太阳都照不到我。就是那个在金山南路跟师大和平路口，现在都还在这里盖的那个很高的大楼。他新闻也有出现过。那这个就是经典的就是这样的诉讼。理论上，它形式上、程序上都符合台北市政府整个这个新建大楼的法规，以及核准过了。那可是。周边的住户就开始打一个诉讼，就是说，是不是会影响我的居住生活、日照权、市居的权利？那这个就问到一个核心的问题：你说的那个权利是不是权利？是不是权利的问题？那开始就有人点头，有人摇头。那法官说：“啊，你的公人是什么？”我有点听不懂。人家都经过合法的程序了以后，你到底在主张什么？这个就是难题，就是一个新兴的权利的概念。那当然，它其实会有一点点影响。为什么会有一点影响？比如说，其实，在那个周遭邻居所主张的是一个环境的议题，所以说它是《经济社会文化权利公约》第11条所称的适当居住环境的概念。那这个环境，这个所谓适当居住的环境的概念的话，是不是作为一个权利？变成就是一个核心的概念了。它要是一个权利，我才能够再问，如果它是一个权利的话，我要如何去保护它？那这个特别的个案会不会影响到周遭的权利、周遭邻居的权利嘛？就是它要一步一步的引述。可是最核心的概念是说，那它到底是不是一个权利？如果我们根本不认为它是一个权利的话，后面完全不用去讨论适当的生活水准、适当的衣着、住居、住房等等。你说这个是我的权利，我的权利不是说在我这边的，包括我周遭环境、食衣住行水，都是一个权利。当时周遭的邻居就主张这个权利，打行政法院行政诉讼，行政法院的法官说。枪这一些攻击，我听一下所以说还是不要好。就是说我所目前为止看到的那个判决都是败诉。比如你主张的权利，法院基本上是并没有那么完全的认同。那现在就是碰到一个状况，就是说我们如何去诠释《经济社会文化权利公约》第11条它的内涵和它的内涵。不过这是我自己的一个大概一个例子而已的。其实我们也必须要想。我们所称的那个权利的范围到底有多大？它就是一个问题嘛。那同时，它也必须要回溯到思考我们在校园环境里面认为是有哪一些权利应该被保障。那彼此都会各自论述嘛。我提到什么，然后等等的这个那这个到底是不是一个权利？我要先厘清一下。我要去厘清一下，就是说。对教师来说的话，他可能就面对一个问题，就是说，那个我可不可以组织那个教师的工会嘛，对不对？然后组织这么教师工会的会员的话，我的上课的话怎么安排嘛，对不对？那有些人就想说，你这个故意去当教师工会的一个会员，所以说都不要上课，一条咖啡，对不对？就说这个，我相信这现实状况现在正在进行当中嘛。所以说他可能就必须要有一些厘清嘛。对学生来说，他搞不好学生现在很早熟。搞不好就是说，我有某些权利哦。我今天要吃麦当劳，当然这个比喻有点夸张不然就可能像广告一样说的，这不是肯德基。可
可是这个叫不叫权利？我们要先理清嘛。对，我觉得很多概念来看的话，那从我们回到那个国际的发展，它其实也是面临到这个困境。在当时那个年代里面，它要不要成为，就是说我们来确认，我们一起来确认，说有哪一些权利，我们共同都认为它是权利。那所以说我讲的话，其实在校园环境里面，我们应该先确认这一点。我们认为学生应该有哪一些权利？我听说今年初3月，南韩首尔市，他就先去定一个学生的权利的条例。我们先讲清楚，学生到底有什么权利？而且我也印象非常深刻，美国他们的小孩子，听说小学生第一周上课，社会科就给你一份文件。照他们美国宪法说的 ，We the students have the rights 什么的，我们学生有什么权利？因为美国宪法刚开始就是前年就是这样子的 ，We the people of the United States， 我的政府的有以下的权利。那这个我觉得是要理清的，讲得好，我觉得是要理清的。好，我们回到那个，那在国际上来说的话，我觉得其实是当时也是一个很大的困难点。那所以说，当时就有一个基本的核心的概念，就可能没有办法一步到位。那所以说后来就形成了所谓的2阶段。第一个阶段就是先去草拟一个宣言，然后后来变成一个有法律拘束力的文件，所以说他就会先开始去草拟一个叫做世界人权宣言的情况。那大家都知道，世界人权宣言那个先宣言后条约那个第3段的那个部分，就是我有提到，联合国大概在1948年12月10号的时候，就通过世界人权宣言，那这个部分的话，我觉得它是一个它的基本的一个过程啊，就是希望能够在那个先把它建构一个蓝图啦，那一般来说的话，如果各位可以找到那个我所写那个注释20，底下面注释20的话，所以一般国际上去评价，就是说去起草世界人权宣言，它有几个核心能力嘛。第一个是美国的代表，他其实是当时罗斯福总统的夫人，艾琳娜，因为就是夫人外交。会比较柔性，然后第2个就是Bible啦，括号就是 PC 张，就是张宏春，当时我们中华国代表，然后还有包括黎巴嫩代表、法国代表跟那个一个 John Hammerly 他其实是加拿大人，就他们认为大概这几个人是扮演的重要的角色，因为他代表了不同的区域，你可以看到有美国、有欧洲、法国，然后有亚洲中华民国代表，然后有那个在西亚黎巴嫩。然后有一个是加拿大的官员，他那个刚好是加拿大人，有不同的区域的代表的这个模式来形成。也就是说，他希望能够有不同主要的区域。可是各位你可以知道，他缺了哪一个区域？非洲其实还有另外一个苏联当时的那个社会主义，一个非常重要的影响。所以说你可以看得出来，那个注释21，所以说你就知道弃权的是谁。因为我不爽，为什么没有我？其实小秘书那时候其实有点意识形态的概念，就是说，这个其实也要问，它永恒还是到现在都还是要问这个问题。你对某个权利的论述，它会有一个时代的不同以及区域的不同，那个权利的概念。大家看出来，其实这些弃权国家，它其实有某个我没有办法去接受。也就是他们第一个在认为起草的过程当中，我觉得我就没有受到重视。第2个就是说，你所说的内容，其实讲句实话，我也不见得完全赞同。所以说，你看那个当时弃权的国家，其实前面都是广义当时苏联所控制的国家，什么苏联啊、白俄罗斯、乌克兰，这个都是，对不对？奥南斯拉夫，那后面2个是南非跟沙烏地阿拉伯。南非是因为那个当时要种族隔离，不要来骚扰我。沙烏地阿拉伯可能是代表那个伊斯兰世界的那个情况，
所以说，其实这个权力的概念，你要形成共识，真的不容易，真的不见得真的容易。就好我们现在讨论多元成家，多元成家，我相信在我的社会里面，可能依然还是不同的意念，还是不同的意念哦。不然好像听说这个礼拜六，双方阵营都要走上街头，可是也不错，就是说这个也是在辩论的过程啊，在辩论的过程。可是我在猜啦，某些人权的议题，它最后你不可能取得100%共识，有非常多的权利的意见，其实你是无法得到100%共识的。不然我相信啊，你现在去问，我们不是把它改成子女可以从母姓吗？对不对？你觉得这个是100%共识吗？我才不相信，一定很多人的男人就说，马是你，有这些命，有男人当呵呵。有，记不记得那个棒球？最近棒球那个明星结婚，高国辉结婚，对不对？他弟弟姓高吗？我说看，哎，请问三名兄弟都姓罗，你到什么那边在姓？对呀、这个嘛，高国辉都中母姓嘛。哎，新闻要看重点。新闻看重点，不，每个人重点不同啦。有人想说，哇，高国辉蛮帅的，这新娘子蛮漂亮的，哦。新闻看重点，这个是还有权力的重点，对啊，就是一个从母姓嘛。他其实有时候也不见得是那么的，就看起来有点不太一样，对不对？可是也不见得天崩地裂嘛，它就是有个缘由这样子嘛。啊，也不见得天崩地裂啊，对不对？这个就是可是我说权力的演变，可能是需要一点我们慢慢的去寻求。可是我讲实话，有的人都是权力概念是在于你的那个意志啊，你让一个社会慢慢的去导向，不一定那个权力能够达到100%全部的共识。不然大家去问校园，大家觉得可不可以体罚？你觉得家长会有什么反应？我相信有少部分家长认为说，罚定，我你讲。只要阮囝做了较好的，对不？啊，还是个概念嘛，对不对？而且比如说校园，我在讲亲身的经历，我们现在可不可以把全班分数评比，排次序，1到50？不可以嘛，对不对？我们不希望把一个人区别用这个标准来做区别，对不对？各位都没有碰到家长要求的吗？尤其是国中部。我儿子念那个所谓的，我儿子念敦化国中，结果去开家长会，我都干不干，我都是要负责抗拒的那个。我啊来，这个小孩子伤害太大了哦，那看大点对吧？我那个家长整个一面倒的说，不行，老师你这样不够认真。哦，没有排名怎么知道我的小孩子现在成绩状况如何？最好每次小考段考都要排名，然后才全校再排名，然后再全市排名，这样才知道说他考高中的时候会排那个不是那个 PR 值吗？对不对？这样才知道 PR 值多少嘛？对啊，哦，这样。可是你看，真的，我相信各位也面临这个状况，有些我们对权力的概念。要有些家长可能面对的是他想要的是这些嘛。如果知道排名最好，讲句实话，全国排名最好了，我才知道说，我儿子至少要到台北市、双北那个排名嘛，才知道我高中会大概落到哪一个点嘛，对不对？他其实讲实话，自己的儿子会落到哪个点，当时我自己都心知肚明，对不对？我儿子多厉害，他永远都会是在中间。怎么样都掉不下去，怎么样升不上去？我告诉你啊，我发现中国的读书，就是可以维持在中间，对呀、超厉害的。都生怕，我开始跟他玩笑说，你生怕成绩太好。对，他们说啊，算了，因为我自己成绩也没有好过，从我以前念书到现在，成绩从来没有好过，所以我也没有资格要求我儿子。我念书有个最大的原则，绝对在悬崖当中不要掉下去。我是一直在悬崖旁边，从我念书以来一直都在悬崖旁边，然后快到悬崖的时候啊，没赛，哦，知道吗？我记得高中嘛，差点没有戏，大学差点不能毕业，
法律系大概我是最低学分毕业，我印象非常深刻，142关卡。然后我到大4下学期最后一科还没有通过成绩，一科必修。我明知我142个学分，一科当掉我这边大5。我把在练老师佛心来哉，60分，终于毕业了。现在我那个老师大5分，我现在都还感谢他，不杀之恩。哦，好了，这个是个概念，你要有些权利的概念哦。然后第3个，他那个目标就是说，从宣言到条约，就是说我们要玩真的了啦，要玩真的哦。要玩所谓叫玩真的是什么？就是说，那你要那个啊。从那个宣言的这种基本的概念是一个蓝图式的模式，要把它真正进入到条约，那条约就是一个实际的内容，而且有拘束力，有拘束力。那这个我们也刚刚在提到，在校园环境里面，其实我们要不要思考？就是说有一个所谓的学生的权利的法律或者是一些条例的概念，我们来厘清嘛，那可是当时在国际上来发展来看的话，其实我刚才已经介绍一个背景，讲白话，苏联的集团跟所谓西方资本主义国家集团，其实当时对权力的概念并不是那么的一致。不然我们自己去想一想，为什么现在要签2公约？干嘛不是一个就好？大家有没有想过这个问题？我们为什么说要那个是签2公约？第二个问题是说，我们国家为什么一次要批准2个公约？我干嘛不1个就好？因为讲到有2个公约，国家有4种选择。第一，2个都不要；第二，2个都要；第三，要的 A 不要 B；第四，要的 B 不要 A。这个基本数学嘛，虽然我数学很差，我才想出来的。我跟我儿子一样，高中数学到中学也是没有及格过。我不一定就理他。念到高3上，没数学，没1学期及格过，还好现在听说采学分制，是不是？所以说他还能毕业。跟我一样，我高中数学我记得6学期从来没有1个学期及格过，所以每次碰到数学我都考不懂啊。好，那国家有这4个选择嘛，对不对？可是问题是当时为什么发展出这个样子？当时为什么发展出2个条约？本质上，如果我们共同都意念一样的话，应该是我们就1个条约就好了啊，干嘛那么多哩啰嗦嘞？对不对？也就是说，其实当时在那个年代，其实是他的对权力的概念并没有完全一样，并没有完全一样，也就是说，它还有相当的真实性。那有相当真实性的话，我开玩笑说，当时采取一个方法，叫做和平分手。和平分手是个高的境界，我讲白话。所以说，一对情侣最高境界是白头偕老，对不对？万一不能够白头偕老的话，第2高的境界就是和平分手嘛，对不对？你分手不和平的话，现在即使包括校园也有一些问题啊，更不要说社会上也有一些问题啊。要分手，另外一个不要，对不对？然后就开始威胁说，我要在网络上传什么东西，不然的话我要去登你，去你家去登你，不然的话更严重的是会给你排，去杀你全家。我就说由爱变恨，所以说和平分手也是蛮高的境界，讲实话，也是蛮高的境界那我是开玩笑，当时在那个1960年代，就是全世界那个国家的时候，因为双方阵营对权力的概念不一样。所以当时采取了所谓和平分手策略。那所谓和平分手，就是说我们真的没有办法把它定一个单一的人权条约啊，真的没有办法，有困难，因为权力的概念有些争执，那可是至少我们不会采用去消灭对方、毁灭对方的方法。如果彼此消灭，各位想想看，我们先模拟一下。如果要彼此消灭的话，最后结果是双边的条约都没有办法，对不对？如果是由爱生恨，就会变这样子嘛，我买嘛，不然就是说多数暴力，看哪边多，我这边通过，另外那边杀掉，变成只有1个过，另外1个不过，也有可能。你说当你由爱生恨的时候，就会形成这种状况。
可能只有一个条约过，或者是两败俱伤，两个条约都没有过，都没有过不过当时还好的一个状况，就是我刚才所说的，它采用和平分手的模式，也就两边我先不管，我们彼此忍耐，那被迫形成两个人权公约，可是我们还是很和平的分手，还是支持对方，先让他通过再说。先让他看过再说所以各位比较往后面看的话，它其实后来就从宣言到条约这个第二段部分的话它其实后来大概在从1948年以后，一直到1966年，就是两个条约都通过，也才会形成我们现在所俗称的两公约。不然的话，照道理没有必要什么叫两公约嘛，对不对？应该就是一个公约叫做国际人权条约就好了。为什么要形成两公约？而且还蛮背公民与政治权利国际公约、经济社会文化权利国际公约两个来的最大，对，还蛮难背的。然后只好我们俗称两公约。你没有看到有些行政机关在早期的时候，它形成两公约，他以为两公约是专有名词对，那个文件就是要两公约现在可能比较不会了。刚开始的时候，有行政部分的那个行政官员就说，原来他以为那个两公约本身就是专有名词，就叫两公约，不是缩写，不是简称也是这个状况。不过至少我们大概稍微了解这个历史背景，那不过这个历史背景的话，我们应该再去解释，就是说我们现在为什么要一次批准两公约？当时其实是有不同的价值概念，有不同的权利的观点，对不对？那这个会有一点影响，各位觉得我们是比较倾向社会主义国家的概念，还是比较倾向资本主义国家的概念？对呀，不然我们社会现在房价那么高，怎么通了？我们现在怎么动哇？是完全无法生存的天堂国，大概是真的是变成不知道是谁能够生存的天堂国。我刚才讲的那一栋不知道卖多少钱，我在搞基金，太吓人。好了，不管了。那如果以这个状况来看的话，各位会觉得我们会比较偏向哪一个条约？公民与政治权利公约。对，因为这个部分公民政治权利公约基本上是比较资本主义，就是一般我们俗称那个欧美国家所去提倡的公约。那社会主义国家是比较提倡经济社会权利公约。那我为什么要讲这个？这个其实还是有点影响我刚才不是举那个例子嘛？你举那个经济社会权利公约在法院诉讼，法官跟你说你是工厂，天鹅卖来路那这个会有点影响。不过我再解释一下，如果各位看到那个怎么会有一个第三权利范围在上面那一段，现在我不知道下次我想稍微确定我摸到一样的东西。就是这样应该可以找得到有前面他说，我说那个经济社会权利国际公约是通过后开放签字那一段，然后它1976年生效嘛那大概是我统计到去年是8月大概160个缔约国啦。那公民政治权利公约也是同时开放签字，1976年3月也是生效，然后2012年8月大概也是167个缔约国，就是它大概是后来的发展是这样子。那我比较尝试去解释，就是说，其实各位觉得那个160个数跟167这两个数是哪个意涵？所以我就开玩笑了，第一个意涵就是说，当时大家都在撸什么啦？我当时非常坚持，细讲论意要坚持我对你错，不是吗？当时就很坚持嘛。坚持我对你错，我们才需要和平分手，变成两个条约嘛，没错吧？如果说我们能平心静气的再去想一想，说，好像对方也没错嘛，我们就会形成一个条约就好了嘛，对不对？那会变成这么多国家都加入的话，它有一个基本的核心的概念，就是说，其实社会主义国家可能也接受了公民政治权利公约，
资本主义国家也接受了经济社会劳动人工，对不对？才有可能到160几嘛。不然的话，理论上它应该要55坡。比如说现在联合国是193个会员国，它应该是55坡嘛，或者是说有的一边多一点点而已嘛，应该不至于到，或者是说至少要有一边，它可能没办法过半数的门槛，对不对？比如假设经济社会劳动公约，因为社会主义国家比较少，它可能会相对的比较低嘛，因为比如说至少一定不会形成两边都这个数字拉到这么高嘛，都拉到这么高的情况。也就是说，它只有一个可能性，双方都接受了对方的那个条约，才有可能把数字拉到160以上，160以上，不然的话，它的可能性应该是不会有其他可能性。那我觉得就是说，其实这个代表一个核心的概念，其实我们对权力的概念慢慢有共识。也就是当时在1960年代通过的时候，可能双方阵营并没有共识，所以让大家和平分手分两个。而现在慢慢有一些共识，慢慢有一些共识。那这个我觉得它最主要是诠释的所谓的普世化，也就是我慢慢从零开始，到现在而形成了一个普及的概念。比如说所谓的普世人权，不是空口说白话，它真的是慢慢的普及了，慢慢的普及。那也才会形成说，我们自己在台湾这一个现在不是联合国会员国，为什么要问？为什么要问？我们要跟国际人权接轨？我刚才说了，你自己的国家有自己国家人权的发展的理论，它的路程嘛，这个一定有的嘛，对不对？那当然我们都说，我们大概1987年之后，我们的人权发展状况相对的慢慢比较正面的发展，那所以说我们现在才必须要问，我们要不要跟国际人权接轨？跟国际人权接轨。那这个所谓的国际人权，真的就是这样的存在。也才说，我们为什么要跟批准2公约？我刚才说了几个问题嘛。第一个，我为什么要批准2公约？第二，我为什么一次要批准2个？我们也可以回到过去嘛。在那个1960年代，我只批准了《公民政治权利公约》，可是却不批准《经济社会权利公约》，因为我自己认为，我比较倾向是资本主义国家，我比较可以接受这个权利概念，对不对？可是我们却不是这么做，我们是一次2个公约都批准，那代表着说，我们认为这个慢慢所形成的国际共识，我们应该要一次都接受，应该要一次都接受。那刚才所提到那个张宏尊先生的话，其实是在说啦，这2个人权公约都是别人丢来给我们的吗？西方国家帝国主义压迫我们的产物，很多都是这样子吧？那个提倡亚洲价值的国家嘛，对不对？亚洲价值的国家说，这是西方国家帝国主义新的压迫的产物，你们形成一个概念，然后强压到我身上来。那什么意思哦？就是说，我们好像现在形式上不是联合国会员国，对不对？我们可以主张这样子啊，黑高瓦不管黑。可是从那个历史过程来看的话，我们国家的代表没有参与吗？我现在也可以绝情不认。绝情不认。高瓦不管黑，那是40几年前的错误。可是这样子好吗？好像也不是最好的方法，对不对？尤其是你当时的国家代表是参与了这整个草拟的过程啊，你大概不太容易主张是说，你东西这后然后强加到我头上，就好像那个什么那个孙悟空的紧箍咒，你做好一个紧箍咒以后强加到我头上而已啦。而且从那个历史过程来看的话，并不是这个样子，并不是这个样子。比如说，其实你任何一个外交代表，我开玩笑，其实当时1960年代，我们参与联合国这些人权条约的形成过程里面，我们是精神分裂症。我看过外交部把那个公布了过去的外交的档案。我有一次刚好有机会直接进到外交部，他在北投那边有一个外交的档案的资料库，就进去。因为我对这个议题比较有兴趣，
我就直接去看这方面，当时外交部的训令，说因为你不是外交不是说将军在外不受那个命令哦，自己去冲锋陷阵哦，他都是要有训令的。就我国家对于这个在外的人员，我给他什么指示，哦，我当时都写得很漂亮啊，我们应该支持国际人权条约的形成跟通过，这样国际的发展才会比较好。可是当时有一个特别现象，在国内不准跟我说，所以我觉得当时其实有点精神分裂。因为大家想看，那个当时通过的时候是1966年嘛，民国55年嘛，他下面你怎么这些？没怎么几年。对，就是你可以看出来，当时台湾的环境、政治环境，民国50几年政治环境，大家可以想象，虽然我们没不了解真实了解那个状况，你可以知道当时的政治环境，就是我们所出现的白色恐怖阶段嘛，对不对？白色恐怖阶段，如果有人觉得会叫白色恐怖，我们背得起来你嘛，对不？如果当时人权保障都很好，你就不会称为它是白色恐怖了嘛，不是吗？你现在不会称我们现在还处于白色恐怖时代嘛，对不对？这两条我们现在如果还是白色恐怖的话，那你这样够难啊！至少我现在我或许对现在的社会或政府有些不满意，有可能，对不对？可是你会称现在是白色恐怖的阶段，对不对？可是你却称当时是白色恐怖的阶段，就是它可能是当时的状况。所以说，我觉得这个可能会有一些它的一个状况。所以我讲实话啦，台湾批准2公约没什么伟大的，这哪有什么伟大的？不是，就说那个1966年呢，勾动啊，这古董级的呢，它不是2006年呢，对，古董级的，而且你自己过去也参与了，你只不过因为以前长久的阶段，我受到国际的封锁嘛，然后自己也没感觉，所以说你就形成说，我不知道跟国际人权接轨，哦，不然的话，有些人认为说我们跟国际人权接轨，那个有很重影响非常深刻。有一位法律背景的监察委员，当时就说那个施行法通过有个条文说要叫我们参考那个人权事务委员会解释，他的评论是什么呢？丧权辱国。我看这多严重，意思是说我要适用国际那个标准，在国内啊，他认为是丧权辱国。而且我知道这位监察委员是法律背景，对不起，我不要说出来，不然我会把他我基本上属于公益公务员，我要维持我自己的生存权，所以说我不要把它给说出来。哦，就还是说那个意念，你说某一部分人可能会想说，跟这个国际接轨，自己愿意去遵守的话，是很不好，好像我们失去了自由那种感觉。那可是如果你看那个历史背景以及它的发展的那个背景来看的话，那丧权辱国，霸贵都刚刚丧权辱国啦，不是咱地啦，人家早就丧失了啦，不是我们而已嘛，对不对？就它其实国际化的概念就是必须要有这个基本核心的概念，哦。那这个我想就是大概我们所必须要面对的问题。我们有规划中间休息时间吗？因为我常常一踢落去就没当停啊。应该还可以了哦，还是我们已经休息了，已经休息了，可以再不用暗示我一下，然后是举一个黄牌或红牌，说要来出场，像足球场一样，不然我们去休息一下。下1个小时的话，我比较想就是说，我们可能是看一下这2个公约的内容。那另外一个，我是想说，另外我们再额外划位划修啥。去看一下那个儿童权利公约。我比较认为就是说，台湾现在除了批准2公约之外，可能下一个阶段，因为前面11月20号是那个世界儿童日，是前一阵子可能大家有稍微提到，就是说我们是需要把儿童权利公约就是国内法化。那这个部分我觉得跟校园有更有直接影响，其实我讲实话，
我自己的假设理念啊，如果你的校园的权利要跟国际人权接轨的话，其实应该重点在儿童权利公约，让它国内法化，同时才从那个儿童权利公约去形成我们在校园的人权指标跟它可实践的内容。这个比两公约更直接，这比两公约更直接。比如说，它有这个特质，不过当然，现在只有两公约的国内法化，对不对？那儿童权利公约可能是未来的事情。不过我觉得可能做一些了解，会有一些帮助，就形塑说校园到底应该哪一些权利要被实践。这个我觉得是我们要的目标嘛，对不对？所以这个目标是说，我们大家有一些了解跟共识以后所形成，这个会对大家有帮助。好，通常连续剧就这样，先预告下一集演什么，然后要先休息，我们先休息一下，好不好？我也是有看到那个学校的